蒙面财经，朋友们好，今天是2020年5月28日。那今天呢，我们来聊3部分的内容。第一部分呢，就是我们接着上期的节目讲，弄明白中国放水的过程和机理啊，讲清楚什么叫货币创造能力。那第二部分呢，就是比较一下中美放水的一个差异。第三部分呢，就是说一说人民币汇率的问题啊。我相信这几天大家也看到了啊，人民币又开始了这个贬值的趋势，不管是离岸价、在岸价还是中间价，纷纷都接近或者突破前高啊，接近这个7.2的位置。那是否新一波的贬值趋势已经在路上了呢？啊，人民币究竟会贬到一个什么程度呢？好，我们先来说一下第一部分啊。昨天讲到这个金融机构存款准备金率已经非常低了啊，一路从这个2018年的14.6%下降到现在的9.4%。那我们再回顾一下这个央行官网的这一小段内容。降低法定存款准备金率意味着商业银行被央行依法锁定的钱减少了，可以自由使用的钱相应增加了，从而提高了货币创造能力。那重中之重呢，就是这个货币创造能力。那什么叫货币创造能力啊？人民币是怎么创造出来的？为什么广义货币 M2 高达209.35万亿啊，这么高的一个数量？那我们先来看这张图啊，这张图的显示的标题呢叫 Money Creation by the Aggregate Banking Sector Making Additional Loans， 翻译过来呢就是银行系统通过新增贷款啊实现货币创造的过程。那我们先看这个图的上半部分。它显示的是这个 Central Bank 啊，就中央银行的一个简易的资产负债表。那你看左边的白色的是资产一栏，右边的那个绿色的 Reserve 啊是商业银行存放在央行的存款准备金啊，它包括了法定存款准备金和超额存款准备金。然后蓝色的 Currency 这部分呢是流通在外的现金。那存款准备金加上流通在外的现金呢，这就是基础货币啊。图上的英文的表示呢，它叫Base Money 啊。基础货币呢其实也被称为高能货币啊。就之所以高能呢，就是因为商业银行记住它能够成倍的放大这个货币的供应规模。那好，我们接着看这个图啊。图上面呢有一个这个 before loans are made， 还有 after loans are made。那可以看到，无论是新增贷款前还是贷款后啊，中央银行的这个资产负债表呢都是不变的啊。可以说货币创造的过程啊跟央行是无关的。那接下来呢，我们看这个最重点的部分啊，就图的下半部分。那商业银行呢，可以看到啊，在新增贷款以后，这个商业银行的资产负债表膨胀了，在资产部分呢新增了贷款，然后在负债部分呢新增了存款啊。那这个呢就是商业银行的货币创造的过程。那这个看上去啊，感觉也比较神奇，就好像钱就是这样凭空给印出来的，是吧？啊，在现代信用货币体系下啊，钱呢确实就是这样印出来的。那大家肯定要问，这个存款准备金率呢，在其中起了什么作用？那其实存款准备金率呢，它影响的就是商业银行创造货币的能力。那这个怎么理解呢？那大家这个跟上我的思路哈，我继续讲。那大家再看这张图啊，这个法定存款准备金率呢，它其实就是央行要求商业银行缴纳一定比例的存款准备金啊，放到央行呢作为一个备用啊准备金，目的呢就是防范将来经济危机时啊有挤兑啊，或者是有金融风险的发生啊。就像你商业银行，你在日子好的时候呢，你得准备一些余粮啊，放到这个央行里面，防范这个天阴下雨打雷啊，日子不好过的时候以备不时之需。所以大家看这个图啊，比如说我原始存款，对吧？原始存款也就基础货币有10万，那这10万呢放到了第一家银行以后啊，它不能全部贷出去，它只能贷出去9万，有1万，也就是10%要上交到央行作为存款准备金。那好，它贷出去的这9万，比如说 A 企业拿到了啊，那 A 企业呢又把这9万存到了第二家银行，那第二家银行呢，它也要交10%的法定存款准备金给央行，那就是交了这个0.9万。然后呢，他把这个剩下的8.1万呢再放贷出去给 B 企业。那 B 企业呢拿到这个8.1万以后呢，他又存到了第三家银行。第三家银行呢拿到这笔存款后，同样他也不能全贷出去啊，他也是先上交10%的法定存款准备金，然后剩下的这个8.1万再乘以0.9，那部分再贷出去。所以这就是一个信用派生的一个动作啊。其实呢它就是一个求这个数列极限的概念啊。我如果把这个公式列出来啊，其实如果大家学过这个东西，数学上学过这个东西就非常好理解。那它其实本质呢就是10万加上10万乘以1减10%，再加上10万乘以1减10%的2次方，再加上10万乘以1减10%的3次方啊，一直加到这个正无穷啊。那最后呢就等于100万啊。其实呢就是10%的倒数，对吧？10万除以10%，那就是100万。也就是说，基础货币的这10万啊，放大了这个10倍，通过商业银行放大了10倍。那如果是10%的存款准备金率呢，最终你的原始存款从10万可以扩升
扩张派生到10倍，也就是100万。如果法定存款准备金率是5%呢，那就是20倍也就是10万，你可以派生扩大到200万。那我们国家现在的法定存款准备金率在最开始我也说了，这个大中小型的商业银行加权平均的一个存款准备金率呢是 9.4%。那这里面呢，大银行是11%，中型银行是9%小型银行是6%。那可以看到小型银行的准备金率呢最低货币创造呢也最激进因而呢这个金融风险呢也就相对最大。那好，我们来简单回顾一下上面呢就是我给大家讲了这个商业银行的货币的创造过程和这个货币创造的能力其实呢就是告诉大家，那平时所谓的这种央行降准放水呢是个什么概念？它的本质呢不是从央行直接把钱给到居民、给到企业、给到地方政府，而是要透过商业银行这个信用放大器然后呢再把钱给派生出去。那在这个货币创造的过程中呢，它有一个乘数效应你基本呢就可以简单理解为存款准备金率的倒数比如是10%的存款准备金率，那你就可以放大10倍。接下来呢，我们就再说一下这个美国放水的这个不同本来呢，2008年金融危机以前美国的商业银行的放水呢也是非常积极的这个信用很差或者收入很少的人的银行都会给他贷款他可以非常低的首付比例和很低的利率买到一套房子有的投资投机可能买2套3套。那美国银行体系的货币创造能力呢也很强这个货币乘数待会儿给大家看个图可以看到达到8，非常高，比中国现在还高。那经过这个次贷危机以后呢，美国加强了对金融业的这种监管商业银行呢也吃了很大的苦头。所以大家你看这张图这个图上你可以看到美国出了这么多的法案和压力测试，都是为了防范金融风险我们随便看几个，你比如说第一个资本评估规划，就是开展严格的压力测试，防范银行流动性风险。然后再看第二个法案，多德弗兰克法案上面写到防范系统性风险，为银行等大型金融机构可能遭遇的极端风险提供安全解决方案。然后再看第三个综合资本压力分析与回顾，保证大型银行在各类经济和金融压力下仍有足够的资本和流动性，确保运营正常剩下的大家有兴趣的那几个再看一看。反正就是这一系列的法案，大家可以看到整个监管变得非常严。那2008年次贷危机以后呢，整个银行体系就变得非常谨慎了这也是我之前听一个录音这个美联储主席耶伦在这个3月份的这个美国花旗银行高端会议上，他讲到他对美国的这个银行业他并不担心的这个重要原因，就是银行业的这个资本充足率比较高然后经过这个有严格的监管，整体来讲呢没有那么脆弱。那2008年以后呢，刚才说到这个美国的银行业变得极其谨慎，所以美国的这个广义货币 M2 的扩张呢，它就非常非常缓慢这个货币乘数呢，从这个8这个位置一下子你看打到很低，只有2点多到不到3这个水平。所以美国的放水呢，没有办法指望商业银行只能美联储它亲自下场子干去购买国债购买这个资产抵押证券来增加这种基础货币的供应。那大家来看这张图，这张图显示就是这个货币乘数，美国货币乘数下滑的一个效应从2008年到2014年整个这一期间呢，美联储的资产负债表扩张了400%也就是基础货币扩张了400%，但是美国的广义货币 M2 呢只扩张了56.5%扩张了这个不成比例。那核心原因呢，刚才我讲了，就是美国加强了对金融的监管同时呢，商业银行也变得胆子小了也变得害怕，比较谨慎。那这样来讲呢，就是中美放水，大家看到了，它带来一个显著的差异，就是中国的货币乘数很高，在上期节目我也说了达到6.72%的一个货币乘数，历史的一个高位。那商业银行这样的负担就很重杠杆很足，一旦经济有衰退呢，商业银行的风险呢也比较大经济收缩的幅度也会更剧烈因为有乘数效应，有杠杆效应嘛，这个好理解对吧？一收缩的话会很剧烈。那这是第一个区别。第二个放水的区别呢，就是美联储因为它是全球央行的央行，美元呢又是全球储备货币，那同样是进行基础货币的大扩张，它美元呢不用太担心贬值的问题大家这次也看到了，这个美联储在短时间内扩表扩了3万亿美金，美元也没有太贬值，反而是其他国家的货币贬值更剧烈，对吧？那如果是一般的国家呢，就是在经济不好的时候，如果你进行这种基础货币的大扩张尤其是这个基础货币背后的资产含金量不高的话
我之前在节目中也给大家讲过，我说这个中国的央行资产负债表这个有基础货币背后呢是靠外汇储备来背书的，对吧？很大一部分在58%是外汇储备来背书的，所以我们这个基础货币的含金量还不错。但如果你是普通的一些国家，比如说这个2、3流的差一点的国家，巴西啊、俄罗斯啊、这墨西哥啊，他们如果进行这种基础货币大扩张的话，那就很容易走向这个货币的大幅贬值啊，包括到最后结果可能会导致这个货币体系的失控。所以总结一下，就是中美放水的差异呢，主要体现在2点。那第一点呢，就是人民币和美元的全球储备货币地位不同啊。第二点呢，就是他们放水的机制不同，所以带来的后果也不同。那如果说的直白点呢，就是同样放水啊，将来遭到市场的惩罚也不同。那第3部分，最后一部分呢，就给大家说说人民币贬值的事儿啊。之前呢，我在节目中也讲过，人民币贬值呢，受制于4个因素啊。第一个因素呢是外汇储备的多寡。多少？第2部分呢是贸易顺差，贸易顺差充不充沛？第3部分呢是资本外流资本外流剧不剧烈？第4部分呢就是央行的这种干预，加上它的强力的外汇管制。那目前看呢，就是我们现在到了5月份包括现在人民币汇率开始贬值，目前看就是这个贸易顺差到5月份可能会有问题，因为整个全球全部这个经济在5月份以后放缓的非常剧烈，所以贸易顺差呢金额到5月份数据出来呢可能会比较差。第2个呢就是资本外流的问题可能会比较严重，因为现在经济的预期很差这个经济大家信心很不足。那这2个合起来的原因呢进而会影响这个外汇储备的多少外汇储备可能也会下降，那进而就会影响人们的这种信心和预期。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这个去年在人民币破7的时候这个央行的有关负责人出来答记者问回答这个金融时报记者的提问，他讲到这个破7的问题。那我在这里呢再带大家回顾一下当时他是怎么说的呢？他说这个需要说明的是，人民币汇率破7，这个7不是年龄，过去就回不来了，也不是堤坝，一旦被冲破大水就会一泻千里。7更像水库的水位，丰水时高些到了枯水期的时候又会降下来，有涨有落都是正常的这是当时央行负责人有关负责人的一个表述当然了，大家也看到这个7呢这个破了以后确实是没回来确实是这个堤坝就冲破了然后他也说这个是枯水期和丰水期的问题。那很明显，我们到了这个下半年以后确实就会到一个比较严重的枯水期一方面是贸易顺差会少很多，第2部分呢可能会资本外流也比较严重。那我们看到4月份的外贸数据还是不错的，对吧？4月份当时我也做过一期节目，我说4月份贸易顺差之所以不错，是因为这个之前的赶工和2月份、3月份的回来的复工的一个效应。那到5月份以后呢，我相信这个贸易顺差应该会大幅的萎缩所以人民币的这个贬值之旅呢也刚刚踏上路程。再加上我们这个 M2， 对吧？大家4月份的 M2 我给大家也看过，已经高达209万亿这么大的一个 M2 的一个货币储量，那它稍微有一部分兑付一点美元很容易就增加这个外汇贬值的压力。所以在今年下半年的某个时点呢我预计这个外汇管制的力度呢应该还会加强。好，最后呢就给大家总结一下，今天呢主要讲了这个3部分的内容。第一部分呢讲了中国商业银行是如何进行货币创造的也就是中国式放水的本质。第2部分呢就对比了中美2国货币放水的差异以及放水后果的不同。最后一部分呢给大家前瞻预判了一下人民币下半年的走势和资本管制的情况。那好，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大家记得点赞、转发、订阅我们下期再见。